毒，出好汉的地方。山东在那个出好汉，出好汉的地方。龙根葱，龙根葱，龙头蒜，龙头蒜，咱们喝它两盅。你不这个说声还想给你多掰两句，你咋要走了？就在那耍几天不尊重，笑死了。我是杨斌，我是司仪，三二一，一起来学习。